这里是金门的水头码头，它是金门港的过去，而它呢，就是金门港的未来啦。今天是2016年的1月13号。首先，阿佳跟各位乡亲报告一个遗憾的消息哈。本来不是说我们的新码头要在1月15号开始试用吗？但是现在发生了变数。那因为很多七七八八的原因啦，总之现在我们新码头启用的时间要往后延到2月1号。那阿佳今天来干什么呢？因为呢，今天1月13号的下午，针对我们在地的旅行业者啊，这边要来一场说明会。那刚好趁这个机会，告诉大家我们新码头的动线。如果你要从新码头坐船去厦门，或是从厦门坐船来到我们金门，那它会是怎么样的呢？今天就是我跟你讲，还有第一视角，带大家来看看我们新码头长什么样子。时间到了，我们进去吧。首先呢，你看，前面这个就是我们要去旧码头的路嘛，然后呢，你转过来，这就是我们的入口，然后待会2点钟，它就要开始新码头内容的讲解哦。好，我们从2号入口进去看一看，还有很多人进来了哦。好，这是我们的大厅。好的，我们现在呢就来到了3楼哈，就是大家要从这个地方离开金门。就是大陆乡亲最关心的部分啊，这就是我们的大台。你看，经过那么多年过去啊，我们金门的码头是不是也进步了？我们也换一个地方啊，然后呢，蛮敞亮的啊。来，这个给大家看一下。有退税服务柜台，之后可以帮大家了解一下要买什么才能够退税。然后这里是行李托运。大家最关心的便利超商在哪里呢？各位乡亲，就在服务台的后面啊，这就是我们的 7， 我们的服务超商啊，这个就是我们拜贡堂的老字号嘛。这个区域第一停车场、第二停车场，还有这边的一些机车，还有这边规划的原来有的第3停车场，这个区域啊，所以这是我们大概的一个地方的配置，还有相关的动线。行李茶叶。接下来这个是大陆乡亲你下了船的视角啊，下了船之后呢，你就会走前面的这一条马路，你就到室内了。那室内是怎么样的？我们一起走一遍好了啊。然后你就会进到室内来啊，你看抵港大厅嘛啊，然后就如同我们之前一样，也会有这个旅客的检疫啊，然后进来卫生间。Welcome to 金门，欢迎你来金门。你看人家现在写的是英文哦，然后你就会有看到这个免税烟酒、免税商店的部分然后转过来就是通关的啦，就是不管是台湾乡亲、大陆乡亲呢，在这一关就是要检验你的身份。那现在因应这个智慧的年代我们现在也越来越多这个 e-gate 了然后通过这个e-gate 之后就是海关查验海关查验就看看你有没有带一些不该带的东西嘛然后这个是行李的提领区然后再往前走，这边就是一样，就跟之前一样，但是规模更大这个是行李有申报台跟免申报台跟应申报台，然后呢行李检查完之后，那我们就入境了，就正式的入境金门。然后你一出去之后，就会看到来接你的乡亲。这样，如果要接机的话，就是在这个门后面然后你看一出来，很亲切的大树药局，然后这边就直接是出口，你就可以开始走你的金门的行程了。